感谢喜宴卡车主来电割腕 SM 雨刷细胶条，我们现在喷水式刷。车主原本来的时候雨刷刷得很不干净，现在更换我们的 SM 雨刷细胶条标准版的时候，它刷起来特别明亮、干净。大哥，这样 OK 吗 ？OK，车主反应是干净，谢谢。